啦，对，200。对，啊，他这个是有的人要买多一点的才那个。哦，那大一点多分。啊，经济不正常，哪找到？阿妈嚟講，我關注呢有啊，200塊有啊。我點解我哋最低？啱啊，啲好正。我哋用迄個火燒嘢多人來那邊，來那邊就來去當風味起來嘅。我係買南菜啊。哦，我真好大。你係咪聽我伊講？我唔買食菜。我食啱講啊。哦，謝謝。哦。哎，在后面剪可以啊，要不然我这样子好像有点那个。对不对？特别漂亮。这个都人家全部订完了。好，这个好。你应该那个收一整组台都是生的收成。哎，对，你们都几点营业？我們都4點啦，4點就開始了。哎，在后面剪可以啊，要不然我这样子好像有点那个。